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火星小娇。今天这一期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特别好看的条纹 T 恤，还有一件牛仔短裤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款粉色条纹 T 恤呢，它是一个针织面料的啊，摸上手呢是有一定的厚度的。我觉得太热的天气穿可能会有点热啊，不过最近的天气穿是没问题的。它的面料手感呢也非常的柔软啊。中间这里呢是一个精美刺绣工艺啊，非常好看啊。我买的这件呢是粉色，还有一个蓝色条纹的啊，弹力非常大的，这是后面的一个效果。这件 T 恤的款式呢是非常百搭的，而且呢还自带一点甜美风啊。我们再看一下短裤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蓝色的一个短裤，它还有一个黑色款，黑色款式呢也非常好看的哈。这款短裤的设计呢，裤口这里呢是一个破洞流苏的啊，非常好看，很精美。包括它下摆这里都是做了一个这种流苏的一个设计，两边都是一样的啊，非常精致。它的颜色呢也非常百搭，看一下后面，后面呢有两个口袋啊。这款呢我买的是一个 S 码，它的手感摸上去呢也非常的柔软亲肤。现在呢把这一套搭配起来，看看效果到底怎么样吧。好，这件短袖 T 恤呢，我已经穿上身了。穿上身呢，它是非常舒服的哦。然后下面呢搭配这种高腰的短裤穿是刚好的，因为它是这种短款设计啊，弹力呢非常大。下面就搭配这款高腰的短裤，真的一套穿非常时尚。从后面看也非常好看哈，也不一定非要同款短裤，我觉得搭配蓝色的短裤都是可以的啊，不一定非要同款的。下面呢搭配一双小白鞋，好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，这是一套穿上身的真实效果，真的还蛮好看的。一套穿上身非常舒服啊，而且呢又很显瘦。搭配一个包包，甜美又俏皮啊！今天分享的这一套穿搭呢，都是太平鸟家的。大家觉得这套搭配好看吗？记得给我留言评论哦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